现在要去 Semenggok Wildlife 那边看orang utan。我们到了，要开始去等orang utan出来。这条路很斜，走下来。这里有 customer service。厕所，诶，然后礼品店。你要看妈咪笑，门。这边后面等一下是准备喂orang utan的地方。这里也是一个orang utan。你好像orang utan了。Mommy, crocodile. Yellow crocodile. 还在等orang utan，但是现在那个工作人员要我们聚集在这里，他好像要briefing 一些东西。有 wait OK， 还要 wait OK。我们今天来这里看那个orang utan呢，我们早上7点半就包车过来。你千万不要自己搭 Grab 过来，因为你搭 Grab 过来之后呢，这里你叫不到 Grab 回去的，所以你一定要包车，所以那个司机会在外面等你。那看完之后，他就会载你离开，或者你可以去其他地方。我们现在9点了，可是我们还在等。喂食的时间是9点到10点，可是你有可能看到，有可能看不到，所以是要看你的运气咯。我们现在还在等，好多人在后面等待orang utan出来。现在我看到人群一直走向另外一边，可能是有的看的，是我们过去一起看看。很多人呢，今天是星期日，特别多人，好像走在森林里面的感觉。给大家看看这里的路是这样子的，所以我们需要一直这样子走上去。
好像爬山的感觉，有点气喘了。我老公还要抱着奥利上来，他应该更喘。我没事。感觉已经走到很里面去了，可是还没有看到orang utan的影子。就是 rainforest 的感觉，好像差不多要到了。这种山是我们去年。是在这里的。妈咪orang utan。哎，在那边等。还要喂，要看orang utan哦，没有出来哦。你看大家开始走回去了，因为那个员工找不到那个orang utan出来。今天看不到了，所以大家开始要离开。妈咪说你的。I don't know.